25岁的老男人，头发少了，身材发福了。这个25岁的老男人，眼袋肿了，胡须也多了。哦，25岁的老男人，也见过世，却反弹了。No， 25岁的老男人，他戒酒了，一生不专科。他曾经也有年少轻狂，会留着长发乱弹吉他。他曾经也有无知迷茫，有几个他。他现在学会安于现状，会容易满足。